看，这个是不是雪灵芝？哎，你看是不是对，红色的？这难道就是我们辛辛苦苦找的雪灵芝吗？嗯，你看，这是不是我们苦苦寻找的雪灵芝？看一下，看上面，对，上面它是红的。对啊，你看这个，这可能就是我们找到雪灵芝。你看这个倒塌的树，我怀疑曾经有动物在这里打斗过，然后血液溅到了这里，生长出来这个红色的，看到没有？哦，这个不知道是不是我们要找的血灵芝哈，得回去化验一下。如果是的，哎，这终于找到它了。你看，下面还在生长，下面还在生长，还在生长，看到没有？只要给它留点这个孢子粉，它明年还会这里长很多。但是呢，需要沾人血液。就它这么一个长了多少年了？这个应该长只有1年，新长的。那还比较小。对，但是呢，它是红色的，跟我们刚才看到那个所有的黑色灵芝都不一样。带回去研究一下，走。